澳門地區規模最大，覆蓋行業範疇最廣。一年一度嘅澳門青年創新創業大賽，為青年創業者而開啟嘅黃金賽道。2025年澳門青年創新創業大賽現正接受報名。馳騁國際創新創業大賽舞台，促進澳門經濟適度多元發展，連誕生100多個得獎項目，累計獎金總額超過600萬元，10年見證咗無數創業者嘅輝煌成就。今年大賽再次提升規格，6個常設獎項，5個冠名贊助獎項，11個國際性創業大賽推送獎項，將於總決賽選拔62個獲獎名額，獎金池總額超過100萬元，仲有機會走訪大灣區知名企業，對話創業大咖，鏈接創投資本。2025年澳門青年創新創業大賽，揚帆雙創新征程，聚力眾志新機遇。掃描二維碼報名及查詢大賽章程，報名截至6月11日，整裝待發，解鎖創業新篇章。